大家好，我是 Kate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昨天呢，我介绍了 DeepSeek V3，搭配 Luke-Line 还有 OpenAI 的 O1去做了这样的一个批量音效生成器。那我在这个视频里面的话，也介绍了一下这个产品需求文档。我提到，如果说用这样的一个产品需求文档放在别的 AI 编程工具里面，也是很容易去复刻这个应用的。那我今天将介绍一下如何将这样的提示词呢放在 Botanew 里面还有 Replit Agent 里面，让他们帮我们去做应用，并且我对这个应用的话做了一些升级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生成的效果。那我这里的话，输入提示词秋天下雨的声音，然后点击一下。它呢是可以选择通过Grok 生成提示词，或者是直接输入。这边已经出来了。那我选择几个，再让它去生成音效。这里的话是可以去自定义时长的，可以看到这里的话，声音已经出来了，效果。我们听第二个，对应的是上面的这个声音。右侧的话，这里也是可以直接去输入的。音效的提示词，一行的话就是一个提示词。这里的话是可以去定制时长的，它最短是支持 0.5 秒，最长是22秒。我们再来看一下 Botanew 里面的生成效果，比如说我这里给它说夏日蝉鸣，然后让它去生成一个提示词。它现在出来了，我们可以看到，然后我们可以去选择一下，再让它去生成音效。第一个音效出现了，就是很明显的一个蝉鸣的声音。然后第二个也出现了。右上角的话有一个 history， 然后是可以点进去的。比如说这里的话。大风呼啸的声音。现在呢，我们就详细看一下如何在 Replit Agent 来做出这样的一个应用。那我这里给它提示词，它呢就跟我说，它会帮我去创建，它会列出计划。除了我给它的一个提示需求，它还会列出更多。我这里的话就是选择了一下，添加批量导出功能，然后呢同意它的一个计划，它就开始帮我去创建不同的文件，然后安装依赖。去运行都是非常迅速的，它呢自己也会发现问题，然后自己去解决。它这里会修改执行，然后它又发现问题，那它又会自己去修改。它的智能力还是非常强的。我呢之前无论是体验 Cursor 里面的 Agent 的功能，或者是 Windsurf 的 Cascade 功能。我觉得 Replit Agent 它的一个自我执行代理功能是非常强的，是可以算是第一档的。因为 Replit 的话，它是有一个内置的一个数据库的，所以的话就是让它去做一些全站的应用是非常方便的。你看它这里的话，它会用到这样的一个 Postgres SQL。然后，我的这个应用的话，在右侧我们可以看到有个database 的话，点进去，直接看到我之前的一个历史记录的。到这里的话，就是基本上，它先给出一个计划，我同意之后，然后它运行了这一轮，我在测试里面测试就发现是可以正常生成音效了。但是我跟他说，历史记录里没有这样的一个东西。修改之后，我发现是成功了，能正常看到了。之后的话，我就让他帮我把这里的时长，设置为默认时长。他也很快帮我去修改了。再接着的话，我就是说，让他修改一下，输入提示词之后呢，通过Grok 的一个 model，去生成5个不同的音效提示词。用户呢可以多选或者单选满意的音效提示词，然后生成对应的一个音效。这里的话，我也将接入 Grok 的一个文档给到它了。
我们呢是可以在XAI 的一个官网呢去找到，左侧有这样的一个文档目录，然后将这里的内容我是直接 copy 复制到 Rapidity 给到它的，它呢就让我提供一下这个API key， 一轮对话之后，这个功能是好用了。我又给它添加新的要求，就是希望它呢在下方显示中文的翻译，传递给 ElevenLab， 而且只传递英文音效提示词，中文的话是方便我自己查看并且挑选的。于是呢，它也很快去修改好了。之后的话，我又让它加了一个，因为一开始是有一个直接输入功能的，那它之前给我舍掉了，现在呢，我想把它给加回去。一轮对话之后，它又给我修复好了。所以用 Rapidity Agent 整体还是非常流畅的。比如说我们这里输入冬日恋歌，然后让它去生成一个音效提示词，可以看到它这里的解析的内容是要比 Botanew 要好很多的。Botanew 里面的话，它是有很多 Markdown 的一个符号，但是呢 Rapidity 的 Agent 它这里生成的可以看到就没有多余的符号。那我这里的话是可以去选择不同的提示词，生成这样的一个音效。ElevenLab 它的会员，使用它的一个 API 去生成这样的一个音效。那这个音效的话是支持商用的，所以的话这个应用就很方便的，可以为我们假设我们去做一些AI 视频的一个音效的一个添加，都很方便的。我们再来看一下 Botanew 里面是怎么生成这个应用的。那首先我们打开设置，设置里面的话有一个实验型的一个预览功能，那可以打开这个 Differs 的话就可以因为 Botanew 的话它给的 token 数不是特别多，就哪怕会员$20呢也给到 token 不多。那一次消耗的话，做一个项目会消耗很多 token。这里的话就是打开 Differ 的话，就可以也节约 token 了。第二点的话，Botanew 最近更新挺多的，它呢有一个很好的更新，就是和 Supabase 进行了一个结合。这里你可以将它去连接一下。有点遗憾的是，虽然Botanew 之前有发过更新，说明是说他们已经将历史对话功能就是做好了，用户的历史对话功能的话会保存。但是我发现我和 Botanew 对话了一段时间之后，我之前的一个对话的消息它已经消失掉了。还好我这里的话有截图保存了之前的一些信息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同样的需求的话，我发给 Botanew，然后呢，它因为我的需求里面有提到数据库，它呢就提示我说是否需要去新建一个 Supabase 的一个 connection。右侧的话有一个 connect to Supabase， 点一下，它呢会让我们去进入这个页面，你需要点一下授权。接着它会显示这个页面，接着的话它就会它就将这个应用给我建立好了。那建好了之后的话，它是出现了有几个这样的一个小问题，然后我都让它去修改。这里就是需要说明一点，它呢我用 Rapidity Agent 的话就没有出现这个出现问题要我自己去点击修改的。Rapidity Agent 的话它自己去发现，然后自己去修改了，所以这一点上 Rapidity Agent 更好。右侧的话它修复好了，然后我就在这里进行对话也很快去生成一个音效了。我们再看一下，然后呢我就是让它去增加一个默认时长的一个时长的一个调整，还有这个提示词影响力的一个调整。后来的话我是发现它把 interpoint 搞错了，这一点上它没有Rapidity Agent 好，因为同样的上下文我都是给到他们的。那你看这样稍微增加一点需求 Botanew 的话就忘记了，所以这一点的话就是有点不好。接着的话我就是中间也出现一些出现别的问题。接着的话我就是让它呢去通过 Grok 生成5个不同的音效提示词。
然后它这里去生成了。接着的话，我再让它去修改一下，它修改了，这里还是出现一些问题。它这里出现问题，它就没有 Rapidly 的 Agent 好。Rapidly 的 Agent 它会自己去修复。那这里的话，它需要我自己去点。再接着的话，就是给它去增加一个页面。然后就是可以直接输入提示词生成一个音效，最终是它能帮我做出和在 Replit 类似的一个功能。最后呢，来总结一下，那无论是用 Replit Agent 还是 Botonew 去做这样的一个有前端有后端的应用，都是非常方便的。在这个应用上，哪个工具做的最好呢？我觉得是 Rapidly Agent。首先，它的 database 的话，它的集成度特别好。在使用 Botonew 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 Botonew 它的后台也有数据，也生成了。但是我在使用过程中，它会遇到有好几个和数据库相关的problem， 它会让我去虽然我点击之后，它成功去解决了。但是要是放在 Rapidly Agent， 它自己会去处理，就不需要我去手动再去调整了。在页面设计上的话，我觉得这个应用也是 Rapidly 做得更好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它虽然的话用的是这种 Citizen 的 UI 然后颜色是比较素的黑白两色，对比Botonew 它就有点素。它的提示词前面的话会有这样的一个星星的标志，前面的选择框这边太小，所以我觉得这一点上的话Rapidly 做得更好。而且 Rapidly 的话，它自带部署的，在这上面部署比较方便，而且它也会部署之后的话，它会有一个比较详细的数据分析功能。Botonew 的话，它呢是需要你部署到第三方去的。以上呢就是我今天的分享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加入我的知识星球，我会分享最新的 AI 资讯，分享源代码，回答你的提问。我们下次再见。